被称作世界海运十字路口的苏伊士运河，对于世界贸易来说到底有多重要？为什么这次船舶堵塞航道会有如此大的影响？卫星地图的视角带你全面了解这条决定世界海运格局的苏伊士运河。苏伊士运河是亚洲和非洲的分界线，运河全线都位于埃及境内，于1869年修筑通航。苏伊士运河北起地中海沿岸的塞德港，南至红海沿岸的苏伊士城，全长163公里，河道的平均宽度在280米到345米之间，平均深度22.5米，20万吨的巨轮都能在这里畅通无阻。相比于其他地方坚硬的土地，苏伊士运河所在的尼罗河三角洲东岸是一大片的沙漠。这一片土地主要以松软的沙土为主，十分有利于人工的开凿，所以苏伊士运河大部分的河道是人工开凿而成，但是也有一部分自然形成的河道。大库湖是苏伊士运河穿过的最大的一座内湖，整座湖的湖面面积接近175平方公里。在苏伊士运河开通以前，这里曾是一片盐湖沼泽。随着运河的开通，水量的增加，使得大库湖具有了宽9000米、长17千米，适合各种船只畅行的自然水道。在苏伊士运河修建的初期，运河的宽度只能让1排船只通过，而且在当时，一艘船全程通过苏伊士运河，一般需要14个小时的航程。大库湖的存在就在苏伊士运河的中段，给通过的船只提供了休息的港湾。时至今日，通过航道的货船数量已经增长了数倍。面对数量倍增的船只，在数年间，苏伊士运河也经历过多次的改建和扩建，以满足船舶通过的需求。这一段航道是从地中海沿岸的塞德港进入到大库湖的其中一段。卫星地图上能够看到2条深蓝色的平行河道，其实这就类似于高速公路中的双向车道加中间的隔离带。右侧的航道是埃及于2015年完工的新河道，在这里通过的船只都是统一向北上行，而左侧的老航道，船只则需要全部向南下行。两边行驶的船只互不干扰，极大地提升了通过的效率。通过了这一段双向的航道，便会进入到一段近50公里长的直线航道，这里被称作加速航道。加速航道因为没有弯道，船只在这里也不需要转弯，所以在这里通过的船只都可以体验一把飙船的爽快。仅有160多公里长度的苏伊士运河和旁边的世界上最长河流尼罗河的长度比起来，简直微不足道。但是，连通了红海和地中海的苏伊士运河，在世界贸易通道中的地位却无可替代。这是亚洲主要经济体和欧洲之间的海运航线，从东亚、东南亚与欧洲的商品贸易，再到中东和欧洲的石油运输，
亚欧几大主要经济体的近70%海运运输需要通过苏伊士运河，而通过苏伊士运河从中东运输到欧洲的石油，更是占到了欧洲石油运输总量的80%。苏伊士运河平均每年有近18000艘货轮通过，每天都能给埃及创造数千万美元的收入。这里是此次货轮阻塞运河航道的位置，横跨在航道上的货轮把宽度近300米左右的运河全部截断，数以千计的船只被迫停运。除此之外，只能选择多走近8000公里，绕过整个非洲大陆。但是，这样的选择将会直接面临高于现在几倍的运输成本和多出的近1个月运输时间。对于大多数船运公司来说，这将造成更大的经济损失。同时，对于国际贸易来说，也将是一次不小的打击。